香港派出的挑战者605固定翼飞机多次扎进超强台风画家沙收集数据，网友们不禁要问：飞机是怎么穿越台风的？难道不会被大风吹走吗？首先，因为台风在大洋生成，把气象仪器装上飞机，钻进台风风眼，是获取精确数据最直接的方式。超强台风画家沙中心的最大风速可达每小时220公里，但是飞机并非不能承受。对于挑战者605或者民航飞机，巡航速度能达到每小时1000公里。进入台风，机翼上下的空气流速变化是20%上下。对于训练有素的机组和成员来说，可以保证安全。虽然飞机巡航速度可以压制狂风，但是穿越风暴仍然危机四伏，强烈颠簸、风切变、雷暴随时可能发生。向勇士们致敬。